嗨，我是张云雷，你们的福利来了，回答你们的问题，来问吧。第一个问题，每天是怎么保持不打哈欠？我不可能不打哈欠，我不是神仙，但有时候呢，我会有个小技巧，让你们看不到，不这样打，是不张嘴，憋一下，然后鼻孔会张大。不可能，不可能！钱如我的命。第三个问题，演出过程中发生过让你印象最深刻的意外？我还真没有什么意外，闹肚子，想撒尿，没了。第四个问题，你有没有考虑过给粉丝取一个正式的名字？那就二奶了。下一个问题，能不能分享一个大家都不知道的小秘密？我的秘密你们都知道啊，我有洁癖的事儿已经早就说过了。累，说实话真累，身体还算好，放心啊。我这一说累，哎呀，二爷你别演了，我一不演，哎呀，看不到二爷了，反正都是你们，我就说。张老师，第一天开工什么感觉？开心，非常的开心，在家里待的都快长毛了。这日子没有工作，感觉我都变丑了。看看这照片，是不是都不像了？我知道你们肯定得说没有，是不是？没有，盛世美颜，张老师。笑死我了！你，我们出发了，马上到片场了。今天我的词儿好多好多好多，这比我相声词儿今天还要多。可能呢，我会记不住词儿，有时候看手卡呢会很丢人，所以呢，我就决定要现编一个游戏给他们玩。要现编一个游戏，打他一个措手不及。真人秀嘛，玩的就是真实。你们一喊啊，我感觉瞬间回到了小剧场，还有我商演。这个别太热了，一定要注意安全，因为外面太热了。我看有打伞的，不要中暑，千万不要中暑。爱你们。张老师，你一个人睡吗？是啊。可怜，不像我可以想着你睡。哦。很好。你喜欢喝水吗？好。你喜欢喝水吗？喜欢。那你已经喜欢70%的我了。天哪！张老师，打扰了。哎。麻烦问一下路。什么路？走向你心里的路。张老师，请你用彩虹屁画一下你的。那好多啊，你们都是小仙女、小可爱、小甜心。你们听着肉麻吗？不肉麻啊，那再来点小可心。他们都是你心里的小虫子。为什么呀？我上次说过呀。小虫子好像一口一口在舔我的心，我差不多了。接下来啊，这是我张云雷的一个巨作。一提到这个东西，你就是这个画虾齐白石画的好。一提到这个东西，你们都知道是张云雷。现在呢，给你们看之前，我先学一下，让你们哎，我这一学你们就知道我画的是什么了。知道我画的是什么吗？现在公布吗？我画的是蚂蚱，来，给你们看啊，这是我画的蚂蚱。我们玩个游戏吧，现在开始，你只能说谎。玩游戏好，我爱玩游戏。请询问一下自己的颜值。特别的。
不好看。一个词形容他粉丝，一个词有点太少了，再加一个行吗？一点都不美丽。你觉得自己唱歌好听吗？太难听了，我真的，我就没听过唱歌这么难听的人，真的没有比我唱歌再难听的了，太恶心了。可以请团队全队吃五星级自助吗？可以啊，可以，可以。你喜欢张富贵这个昵称吗？老喜欢了。能不能再做一下这个发型？行，别太行，不玩了，不玩了，不玩了。张老板，嗯，那对造型师这个职业有没有一些新的看法？挺难的，弄头发，而且每一个人都要，就是每个人的要求不一样。所以我觉得他挺难的，这个造型师。去过店里吗？去过一次，那天是戴帽子去的，然后里面有四五个人没有注意到我，他们在低头玩手机，我就赶紧进到了 VIP 那个小屋里面，没有注意到我。对于玩手机的员工，没有非常平心教育。不是，我说是粉丝，在那里低头玩手机，没有注意到我，我就赶紧跑进去了，然后店员还真没有玩手机的。他们都是在门口，然后我一进去之后，他们不让我去。您好，欢迎光临。他们是这样的。有在自己的店里做头发吗？啊，这次这头发就是在自己店里剪的。嗯，然后我就问了一句，我说我剪头，你们还要我钱吗？年终奖呀，比如说给个运维造型卡呀之类的。工作人员啊？嗯呐。会给的。会吗？会给。是只给张卡，然后自己充钱吗？啊，你这个要求好，可以。这不是我的要求。对，给你们个卡，卡里空着，你自己充钱，是吧？但是有一点，我觉得就是，就是我的店里面，比如说好多外地的，不是北京的，他来这里办卡，但是我店里的人都是不主张他来办卡，因为你办完卡，你不可能，你就为了给我这营业额上去，但是你不可能，你充完了一年你也来不了一次，省点那个钱，自己买点吃的吧，嗯。等等，这样如果能给我们发点卡就更暖了。有钱的卡，一定有钱的卡。多少钱？十块够吗？看来我们还是不太了解我们老板。嗯，但是老板很人性化。老板很任性化。我是任性的小狗。一定要说吗？其实啊，我要说不想说，并不是我不会。其实我说土耳其话，我也会说的。想听吗？听着呢啊！依然下吗？撞我心上了。从今以后，我只能称呼你为您，因为你在我心上。我发现。昨天很喜欢你，今天也很喜欢你，而且我有预感，明天也会喜欢你。